很多学生会问说：“哎，老师，片假名到底要不要背啊？有没有快速的记忆方法？”不管是初学日文的小白，或者是过 N1检定的大神，那即便呢，就是如果没有特别去记的话，相信一定片假名是记不起来的啦。记得订阅、分享、留言与按赞，给老师鼓励一下哈。Hello，大家好，我是汉娜老师。今天我们要一起来学习什么呢？就是如何掌握日文的片假名。最近的日本啊，还特别推崇就是日文的片假名量要增加。那是不是我们的片假名就要学会啊？今天的内容会是主要是介绍片假名的记忆方法，以及好用的片假名的学习资源，推荐给同学了哈。那同学啊，就是有没有想到片假名通常是会出现在哪里？像是我们的外来语、人名、地名，甚至是我们的拟声拟态语会出现我们的片假名嘛？那当然，有时候就觉得说，这些片假名到底要不要记啊？一定要记啦，然后那记忆方法是什么？就是等等老师要分享的部分啦哈。像是同学会看到有一些扛棒就会出现一些片假名，那片假名到底代表什么？甚至是菜单会有一些片假名。那如果看不懂，我们就没办法点餐嘛。如何去做运用？就是生活的部分。老师，片假名怎么记？片假名怎么背最快啊？那同学可以分享一下你的片假名当初是怎么学习的，然后在下方留言，然后看片假名怎么学的，老师可以看看你的学习方法到底是怎样的哦，也许可以去做调整，让你背得更快一点。那当然就是有任何问题，欢迎同学在下方留言，那老师呢都会给予回应的哈。再来呢，最重要的是今天这堂课要分享的啦哈，就是我们的记忆方法有什么哈？送给同学4个方法，记忆方法4个哈，就是汉字字源的记忆方法。那同学当初在背我们的日文50音平假名的时候，是用什么方法？很多就是人坊间的补习班啊，甚至外面的老师，甚至就是学校，甚至有一些YouTube 都分享说，记忆方法是用我们的汉字字源记忆法。这个方法是最实用的哈，因为你可以透过汉字的意象去记我们的日文，不管是平假名或片假名。那因为呢，我们是属于亚洲人，汉字很强，所以用这种方式去记忆，对我们也是最高效的哈。所以老师觉得说，汉字字源对同学记忆应该是有帮助的哈。我们的汉字字源是什么哈？那这边老师只讲一点点哦，剩下的未来真的要学我们的片假名的，算是字音记忆法，或者是我们的另外的记忆法，老师会拍影片再去做详细解释哦。好，首先呢，我们的那 因为有个你会发现这个字啊，就是我们的阿姨的然后部首的左边这个字，很像爸，应该很像吧？我个人觉得还好。然后林子老师会分享哦，这个因为有片假名部分啊，它怎么来的哈？就是阿姨的然后你会发现，我们的阿姨的然后这个字啊，有一个可，右边有一个可嘛，那可的右上角去掉口部，就是我们的片假名的的用法，用这种方式去记可能会比较好。那当然，这个是记住它的样子而已哦。那它的发音就如我们的阿姨的去做这样谐音的方式去记，会比较像一点。好，然后再来我们第二个字，有像一个字一嘛，这个是我们的伊能静的伊嘛，你会发现它的左边就是一个人，然后刚好是一，跟我们中文的一是一样，所以是第二个一应该能够记住哦。然后刚好又是我们的左边部首人字旁，所以是一嘛，一 u a o 前5个字字音记忆法就是我们的刚刚说汉字字源记忆。然后第二个方法就是我们的近似音记忆就是相似的音。那什么时候要用近似音？不知道发音的时候，你就用近似音。
然后第一个方法是我们的汉字字源记忆，是你不知道样子，所以透过第一个跟第二个用法，汉字字源跟我们的第二个近似音记忆，你就可以快速的将我们的片假名记起来。那详细的部分讲解呢，老师这堂课不分享哦，因为今天老师要分享资源，然后未来呢，可能老师会拍影片，然后去做详细介绍哦。好，这是第二个。再来这个不讲。第三个方法就是书写练习。那很多同学啊，习惯用书写练习的方式去做记忆啦。举例来说哈，就是书写记忆练习，就是毛起来写嘛。然后当然啊，书写记忆练习比较耗时间，可是也是有成效的。怎么说？就是因为你一直土法炼钢这样写下去，事实上你还是真的能够把它记起来。那前提是就是你写完，比如说一个礼拜给自己设定一个目标哦，一两个目标，比如说我将 I will kaki cookie 我的片假名全部记起来之后呢，要做一个自我测试，才是将这些字给记起来了。OK 哈，这是书写练习的部分。那如果同学真的记不起来，欢迎找老师来上课哦，一定让你记起来。这个就是压力成长方式了哈。好，再来啊，下一个是什么？我们的刚刚说，书写练习嘛，那老师这边有分享一个资源，就是同学可以就是上网搜寻，就是有关于平假名或片假名，因为现在是片假名哦，片假名的书写练习本哦，练习本，然后去练习写，那你就可以将这个我们的片假名记起来了。好，最后一点是老师最推崇的方法哈，这个方法是什么？搭配单词记忆，还有影像样子嘛哈，像是比如说呢，刚刚说，我们的足球叫 soccer，OK，在左边嘛哈，那它在这里 soccer，那英文是 soccer，那等于说呢，我们将沙跟卡都记起来，所以透过单词记忆，老师是最推崇的哦。为什么？因为结合你生活上的各个生活单词，等于说你可以直接拿来运用，这个是最好的方法。像是我们会吃冰淇淋嘛，冰淇淋，所以你看到冰淇淋就会想到 soft dog cream，就写下来。那这几个字呢，你就可以将它记起来哈。soft dog cream 哈，lim 哈，li 是当然是拉长音的概念嘛，还有电脑叫 Pascal，所以用单词记忆是最好的哈，因为等于说你本来就要生活运用，所以单字才是最重要的。如果你是零碎的记忆的话，就是很难，就觉得我背这个好无聊哦，就是最怕就是无聊。学习上哦，那如果你要让它有趣的话，那你就搭配单词去记忆，渐渐的你的单词量就越来越多，然后不知不觉你的片假也记起来了。OK，いいですね。实用资源分享，老师首先呢，分享第一个是我们的無料のひらがな、カタカナ、ゲーム，这个是用游戏的方式去做学习。因为我们在学习上啊，一定是怕觉得枯燥无聊啊，所以我们就是用游戏的方式去做学习，这一点是最好的哦。那这页面是什么来，老师点进去让同学看一下。好，这边啊就是都是英文嘛，它里面有很多练习。那当然就是从这边点这个 free，然后呢，我们是 hiragana、katakana、game 嘛，看英文应该看得懂。那当然上面还有一些我们的，如果你要学我们的 JLPT 的测验，上面也有，都是免费的超好用的所以这个分享真的是不用钱的老师这边分享也不用钱，真好好，这要怎么用啊？这个啊，就是比如说啊，我现在要学我们的卡塔卡纳嘛，然后我要从罗马拼音变到我们的片假名，的部分，你就点这个，然后之后啊，gain time 不限制嘛，就选 no，那你可以去选择1分钟之内，然后一题1分钟吧，然后你就可以开始测验 start game，点进去之后，很有趣来，首先呢，看一下第一个，老师没玩过好，这是用片假名啊，这是黑嘛，所以黑是哪一个？前提是你要先背起来，然后就测黑，就答对了嘛，再来 ta 他嘛，
它是哪一个？一二三，这一个哦，很好玩，我自己觉得哦。所以密码哦，前提是要背好密码哦。这个老师已经太熟了哦，所以考我就是很简单哦。那这个是 NAMA，它是哪一个？这个 OK，一 s 内好。然后当然就是刚刚是轻音的部分，现在是我们的有功的部分。揪是哪一个？揪这个同学就会搞错了哦。揪哦，就是这个。好，再来挖哦，挖大西的挖这个。哦，老师一定会答对啦哈。所以呢，这边就是同学可以练习第一个分享，然后再来第二个分享。你不觉得今天学到赚到了哈？好，再来第二个资源就是我们的50音啊，我想要也要知道发音嘛，甚至更生动的练习。老师推荐这个 hiragana、katakana、table 哦，这个超好用的哈、点进去之后会是什么画面？分享给同学哈。分享之后，怎么使用啊？这个使用部分啊，同学可以就是选这个 Learn More Hiragana Katakana Overview。那当然点进去之后，它会有发音，あ、い、这个是 Hiragana う、跟 Katakana，实际上都一样え、嘛，お、然后再来绘画部分嘛，你看这个美国叫 アメリカ、OK，就是我们在学习语言上的话，最重要就是要发音的练习。OK 哈，然后再来片假名，这个是蛋糕叫，ケーキ、然后咖啡，コーヒ你会发现，这个好好用哦。当然，更细的地方呢，老师这边不讲了哈。下一个资源最棒哦，就是针对居住在日本的外国人，等于说呢，你不用去日本，你就可以直接在线上得到老师的分享哦。就是因为很多人都会去日本比如说念书、工作或者是留学，那当然去那边会有一些语言学校嘛。然后这个教材是老师特别找的哦，这个教材是针对就是居住在日本的外国人，就是像是假设我去那边工作，去那边念书，或者是去那边留学，那我所要运用的教材会是什么？就是等一下下一页分享的这个，它是由日本 NPO 使用日语教育振兴会所制作的教材，超级实用的哈、因为它就是整个页面卡塔卡纳关于生活各个系列的内容都在里面。然后它的内容啊，就是它设计的真的超好的哈、像是第一个用的大赛，第一个它里面总共有非常多页，那这边老师就不分享了哈、因为这个太细了，这个后来有机会老师可能会拍影片。然后或者是影音课程，让同学可以运用这个教材去做练习了哈。好，所以呢，假设你看第一个门嘛叫 door，它下面还有的我们的原本的拼假名在下面可以做注解。然后第二个 milk，然后再来呢 b o t a n 它就是旁边都有图嘛再来 cabbage 高丽菜，然后再来 bug。然后他故意打个叉叉要升 d 大赛，他解释全日文的因为你现在在日本学就是我们的片假名，所以呢，他也是只能用日文去做解释所以有时候会觉得说，为什么很多去日本留学的或念书的、工作的日文口说怎么变那么强？因为他就在那个充斥着日文环境中，日文的音要变强嘛。OK 好，OK，这是以上老师的分享，希望呢这堂课对同学有帮助。好，谢谢同学上线，然后今天呢，希望带给同学一些帮助了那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了OK，これで終わりましょう。お疲れ様。记得订阅、分享、留言、按赞，给老师鼓励一下